老铁们，喝高粱原景。老铁们，外面下雨了，炒个面。买了一只烤鸡，整一瓶高粱，开喝。老铁们，喝高粱原景。一口敬老铁，祝老铁身体健康，发大财。哎呀，炒面。哎呀，出来再不行，这烤鸡，哎呀，2两呢，喝一个老铁。哎呀，无从下手呢。哎呀，太多糖了，这还得捡起来说。老太吃弄得满手。喝老铁。哎呀，喝。哎呀，第一次吃这玩意儿，这么汤，好多汤汁啊！哎，今天这阴天下雨啊，趁着停了，赶紧吃一个。没做饭，买的现成的。哎呀，下雨天做饭太麻烦了。
还不能，太多汤底了。应该事先给它试一试。试一试，太费劲。这小鸡不大。2两烤鸡，15块钱一只，超市里卖，打特价的，平时19啊18。我以前老看见我都没买，现在一吃还挺好吃的。快点，试一试，我用筷子夹的。弄得满手都是。老铁说，俺用嘴说了手指头，恶心。哎，不说了。还不错，外焦里嫩，有点发甜啊，发蜂蜜啊。喝了的。哎呀，这家伙真够焦的，好黢黑。我吃里面的肉还挺嫩的，可是有点烤过火，太黑了。就爱吃这鸡皮。啊，喝。
喝。哎呀！妥妥的3个月出栏那种鸡，这么小。喝。哎呀！留点晚上吃，还能吃个来5、6两。还5、6两，不喝，喝以后不喝了。哎呀！哎，好了，老铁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有喜欢蜗牛哥的，给蜗牛哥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下期见。